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，請訂閱頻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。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：李沁剛出道時照片曝光，腿上都是淤青，看着讓人好心疼。他18歲那年，你腿上可能還光潔無瑕，他的雙腿已經布滿7處淤青。這不是什麼特殊癖好留下的印記，而是2006年練習室地板和把桿送給一個昆曲學徒的勳章。照片最近流出，隔着屏幕都覺得疼。可你知道李沁本人怎麼回應嗎？他輕描淡寫，哪個練功的人身上沒點傷？這話說出來，讓現在那些手指劃破都要上熱搜的敬業明星們連往哪兒擱。更讓人想不到的是，粉絲後來整理了一份李沁傷痕編年史。那不只是幾張照片，那是一整個青春。從他11歲踏進戲曲班，到如今30多歲站在鏡頭前，那些青的、紫的、結痂的印記，密密麻麻，幾乎成了他演藝生涯的另類時間線。每一塊斑駁下面，都藏着一個你沒聽過的故事。時間倒回2001年，蘇州，一個11歲的小姑娘，天還沒亮透就爬起來了。5點，她的去壓腿。江南的冬天，那種濕冷能鑽進骨頭縫裡。練功房沒暖氣，把桿冰涼，腿貼上去，一會兒就麻了。但她的忍着，一耗就是半小時。眼淚在眼眶裡打轉，不能掉下來，掉了老師要罵。2年後的夏天，他站在了中國少兒戲曲小梅花的舞台上，憑一段《牡丹亭》遊園捧回了金花獎。獎杯是熱的，可沒人看見他戲服下面大腿兩側全是冬天練功留下的深紫色凍斑。命運的轉折點在2008年，李少紅導演為新版《紅樓夢》選角，跑遍了全國的藝術院校。在上海戲校，他一眼相中了正在唱《閨門旦》的李沁，一個學了近10年昆曲的好苗子，要去演電視劇了。很多人說他幸運，可只有他自己知道，跨出那個熟悉的練功房，走進陌生的劇組，意味着什麼？那意味着昆曲的苦功還沒消化完，影視劇的折磨又來了。《紅樓夢》拍了將近2年，有一場戲，薛寶釵要跪在地上哭。李沁跪下去，導演覺得情緒不對，再來，又跪，還是不對，就這麼反反复复，他跪了27次。戲服是紗的，膝蓋直接磕在青石板地上。等導演終於喊過，他站都站不起來。助理撩開裙子一看，2個膝蓋全破了，鞋把裡面的襯褲都粘住了。那年他18歲，沒喊一聲疼，只是問導演，這條能用了嗎？雙引號，這還不算最難的。大冬天拍落水戲，水池子是現抽的地下水，刺骨的寒。他的穿着單薄的戲服往下跳，一拍就是好幾條。上岸後，嘴唇凍得發紫，渾身發抖，腿上剛結痂的傷口泡了水，周圍又泛起一片嚇人的青紫色。劇組有人看不下去，提議用替身。他搖搖頭，自己來的，心裡踏實。這股傻勁兒，從他學戲第1天起就沒變過。時間跳到2015年，他接到了《白鹿原》裡田小娥的角色，一個江南水鄉長大的姑娘，要去演黃土高原上的農村婦女。進組前2個月，她直接跑到陝西農村住下了，學挑水，水桶壓在肩上，搖搖晃晃。沒走幾步就摔了，水灑了一身，小腿磕在石頭上，當即腫起一個大包。學紡線，手指被粗糙的棉線磨出一層繭。那2個月，他把自己曬得黝黑，手變糙了，身上磕碰的淤青就沒斷過。同劇組的張嘉譯後來接受採訪，提起他就感嘆：現在的小姑娘哪個願意這麼折騰自己？他是真把魂都放進去了。雙引號，拍《白鹿原》時，有場戲是田小娥被眾人羞辱，
那場戲拍完，李沁一個人在角落裡待了很久，情緒走不出來。不是他矯情，是他膝蓋上為了演出長期跪的粗糙感，提前在沙地上磨出的傷口，正火辣辣的疼。這疼讓他覺得離田小娥近了一點。後來劇拿了獎，有評委評價他的表演，他不是演出了苦難，他是用身體記住了苦難。雙引號，你以為他只會在苦情戲裡拼命？那就錯了。2014年拍《幸福歸來》，他演一個帆船運動員。開拍前，他跑到專業隊裡接受訓練。海上風大浪急，一個操作不當，帆桿橫掃過來，直接打在他肋部，當場就一片淤血。訓練幾個月，腿上、胳膊上被繩索勒出的、被器械碰出的紅痕一道疊着一道。劇播出時，有細心的觀眾發現他小腿上有淤青，建議後期 P 掉。他反而讓劇組別處理，運動員身上有傷，太正常了，這樣真實。雙引號。2018年，他上了《歡樂之城》，那次的創意很大膽，他要演一條狗，不是扮可愛，而是全程四肢着的，模仿狗的形態和眼神。一場8分鐘的音樂劇，他幾乎沒站起來過，膝蓋和手掌在粗糙的地面上來回摩擦，彩排幾遍下來，護膝下面已經全是淤青。正式錄製時，他完全忘了疼，眼神裡的警惕、依賴、悲傷，完全就是一隻被遺棄的小狗。表演結束，全場寂靜，然後爆發出掌聲。那一刻，沒人覺得她是個美女明星，只覺得那是一條活生生的生命。類似的例子還能數出很多。《楚喬傳》裡元淳公主崩潰的那場哭戲，她哭到全身脫力，第二天眼睛腫得睜不開。《誅仙》裡拍動作戲，薇婭勒得太緊，腰下了一圈深紫色的勒痕，很久都沒消。但她很少主動提這些。有次採訪，記者問他身上是不是經常帶傷，他笑了笑，演員嘛，這不就是本職工作，就像消防員會遇火，警察會遇險一樣，沒什麼好說的。雙引號，這話說得輕巧，可圈內人都看在眼裡。合作過的導演說他軸，認準的事一定要做到滿分。搭檔的演員說他狠，對自己下得去手。他發燒39度。照樣在雪地裡拍戲，因為不想耽誤全組進度。他腿上帶着新鮮淤青，卻能穿着高跟鞋在發布會上談笑風生，鏡頭根本拍不出來。張若昀和他拍《慶餘年》時就說，有些演員的敬業是口頭上的，李沁的敬業是刻在骨頭裡的，你不用問，看他的戲就知道。所以，當我們再回頭去看那張2006年的舊照，看那些觸目驚心的淤青，感覺就完全不一樣了。那不是悲慘，不是賣慘，那是一個選擇用身體去記憶、去感受、去表達的演員最真實的職業痕跡。在這個講究效率、追求快速成功的年代，肯用這種笨辦法演戲的人越來越少。他的每一塊傷痕都像一枚沉默的勳章，記錄着一次摔倒、一次碰撞、一次竭盡全力的付出。這些印記連在一起，構成了李沁這個名字背後除了美貌和角色之外，另一條隱秘而堅實的成長線。這條線比任何獎項和頭銜都更能定義他是誰。